事物要做到能看清看透，但不看穿。看清需要智慧，看透需要阅历，不看穿则需要一种雄心。不经历过是学不会道理的，你的想象力越强大，后果越不堪。你累是因为放不下架子，舍不得脸面，解不开心结。玩感情你会哭得很有节奏，你的迷茫彷徨不过是无数的缩影。还你玫瑰，心有余香，手有余伤。我身边的位置有限，你来了就得让别人走。我的世界不是城门，容不得你来来回回。现实和理想的距离便是一辈子的路。喜欢你时你说什么是什么，不喜欢你时你是什么，诉什么苦。有人漠不关心，有人窃喜，有人惬意。嫉妒让人狠毒，宽容让人大度。那些看起来轻轻的转身都是浓浓的情深。控制不住心就别裂心，不要让跪在地上的卑微感动了自己，别用不努力约冒了天赋。如果喜欢本视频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。